為什麼說電車的電機想要做高轉速很容易，而做大扭矩很難呢？首先，咱們要搞明白扭矩是什麼。扭矩就是電機轉動起來的力气。再說簡單點，也就是力量。都說蚂蟻的力量大，可以舉起自身數十倍重量的物體，但相比而言，只是对比它自己的體積，在人類面前，一腳隨便可以踩死一窩，就是因為蚂蟻的體積不夠大，肌肉不夠多，力量也就相對渺小。而電機上也是如此，想要讓電機的轉矩足夠大，那就必須用更粗的銅線，讓它能產生更大的電流。永磁同步電機還要用更大的磁鐵，產生更強的磁場，這些都需要讓電機有更大的體積，同時也有了更高的成本。你買個10萬塊錢的車，不可能給你一個3萬塊的電機。那些電貨車為什麼貴？就是因為它的電機足夠大，體積和重量在貨車上是可以承受的。就算是舍得本錢給你用，體積太大了，也不符合家用車輕量化的追求。最重點的是不好散熱，想要扭矩更大，就需要有更大的電流，那電机溫度勢必上升非常快，這就同時需要有更好的散熱系統。簡單說，想要電機扭矩大也比較容易實現，但會更貴、更大、更重、更難散熱。但想提升轉速就很容易，只要控制好電機的精度和材料就可以。对於現在的機床和目前的材料而言，想要讓轉子轉起來更穩定，是相對容易掌握的，但轉速太高也不行，還要克服轉子離心力、電耗增加的問題。所以電車上的電機體積小、扭矩小、轉速高，這也就讓它必須搭配一個減速器使用。這個減速器其實也就是相當於變速箱的低檔位，不過它只有一個檔，電機的動力被減速器降低轉速提升扭矩後才被傳遞到車輪上，而車子的整體扭矩大小以及它節能不節能，其實這個減速器也有很大的關係。如果傳動比過高，車輪上確實能獲得很大的扭矩，但它行駛同樣的里程需要電機轉更多圈，所以它的續航能力會更短。如果傳动比過低，續航能力更長了，但扭矩又會變低，起步加速爬坡都沒力。總結來講，電機的大扭矩靠堆料，高轉速靠工藝，但最終在車上的效果還要看減速器。知道了這幾點，那你看任何電車的動力參數都一目了然。扭矩大看它是不是續航短，續航長的看它是不是扭矩低，續航又長扭矩又大的就看它電池大不大。